就在明天呢，马上哦，东京奥运要如火如荼正式来登场了。但是这一次的奥运啊，真的哇，在疫情的笼罩之下，大家很多人害怕办，愁云惨雾，因为疫情真的很严重。而且我们台湾这一回呢，又爆出了选手好可怜呐，不止坐的飞机的位置好，只有经济舱，而且住的饭店好心急，跟这个整个状况真的很多人都为他们来抱屈。好，这一回其实告诉大家，我们东京奥运的代表队搭乘了经济舱的事件真的是越演越烈了。更扯的是，现在又被抓出什么包呢？体委会一年半没有开会吗？有够扯哦，原本是两个月就要开一次哦，一年半都没有开吗？在干嘛呢？好，这是蓝营立委再度揪出政院根本在摆烂。好，国民党立委呢洪孟楷他大爆料，爆什么料？他说，苏院长，你该开的会又没开了吗？洪孟楷说呢，其实按照规定的话，两个月要开一次，体委会委员会一年半都没有开了。好，洪孟楷说，好，其实呢，这个我国最高体育政策的统筹跟协调单位呢，一个统筹一个协调是行政院体育运动发展委员会，而体育署是负责去执行的机关，两者都必须要，缺一个都不行。但是如果有定期召开运动委员会的话，就能够如期来如实的掌握很多这回相关的东京奥运的规划，可能就不会发生这次这么严重的经济舱的疏失，被大家骂翻天。好，这个网友也全部都炸锅。其实告诉大家，苏贞昌在上任之后，无论像是食安汇报啦、治安汇报啦，好，根据这个洪孟楷查资料呢，都没有依照规定来开会。两个月应该要开一次的会议，到底在哪里的都议？好，为什么长达一年半都没开呢？好，有这么忙吗？这一年半到底在做什么呢？2020年，好，去年嘛，疫情当时其实还没有这么严重，他认为不要想用防疫来甩锅，要向国人说清楚、讲明白、交代出来，到底你指派哪一位政务委员来负责，怎么负责，负什么责都说清楚。2020年、2021年都不开会呀。好，是政务委员怠惰吗？还是苏贞昌默许摆烂呢？先带你追踪。蔡政府被踢爆，从一开始就没要让冬奥选手坐商务舱。这次68名选手运出招标，却只给11个商务舱座位，难道摆明就要给大关？体育署解释，因为考量防疫改包机，选手才坐经济舱。我们在整个防疫考量对选手的一个照顾，的确是思虑不周，这个部分我们会深刻的来检讨。但重点是，防疫包机里为何是大关坐在商务舱？体育署更被爆，连组长都违规搭商务舱，因为依规定只有次长级、大使和检任第12职等以上人员能搭商务舱，核销经费，其余的人都只能坐经济舱。但这次搭商务舱的体育署组长蓝坤田属于检任11职等，不符资格，违规搭商务舱，还把选手挤到经济舱。国经费要如何核销？难道你要伪造文书吗？这就像一般民众打不到莫德纳疫苗的第一剂，结果呢，你就优先的不断开放中央的第二类人员。网友炮轰世界球后坐经济舱当组长的官，却可以升等商务舱，讽刺就像85岁的老人没打疫苗，政府却让坐更多的丁宜明先打。蔡政府根本轻贱百姓，是大官上行下效，有样学样。到底是谁当初下最后决定，礼遇官员却让国手挤经济舱？这是有经过一个会议的。这个规程，我们不会随随便便做决定，我们回来一并做一个检讨。主导底下的官员最大，可有特权，可以享尽荣华富贵。苏贞昌说，官员之后得搭经济舱，但若不是这次风暴扯太大，蔡政府官员特权事件只会有增不减，没再怕。记者吴俊伟、李璇台北报道。好，的确扯很大，连总统都道歉了。我们台湾奥运国手啊，这么可怜，只能搭经济舱；官员这么伟大，能够搭大位，引发民怨疯狂炸锅，网络全部一片倒，全部都是骂声。好，即使我们的总统蔡英文赶快出面道歉，非常有效率，火速哦，但是仍然没有办法获得国人谅解。很多人在质疑，之前疫情死了这么多人，都没有看到我们总统赶快出来道歉，拖了好久才出来，这回怎么效率这么快呢？是不是发现呢网络声量有所改变了呢？好，对此来看看民众党立委蔡碧如，他也指出了，他说蔡英文啊，这个将近3个月，这3个月来算一算，道歉6次。好，很罕见哦，但是这道歉道的是不是有点冷血无泪呢？好，我们为您来
盘点一下这三个月来的道歉史。好，来看到是包括呢为太鲁阁事故来道了歉，还有呢因为呢这个民进党是不是卷入了黑道治国的风波，他以党主席的身份来道了歉。另外呢来看的是他也为513、517两度停电也道了歉，还有拖到后来呢终于是为新冠确诊病故300多人来道歉。好，前几天他这回就是因为呢体协安排实在不够贴心不够周全，让选手搭经济舱引发轩然大波，他也发文道歉。但是你看这个三个月内道歉了几次，道歉了6次，对这个道歉的方程式是不是都是千篇一律照稿念，完全冷血无泪没有感情呢？好，这样冷冰冰的道歉你能接受吗？如果你不能接受，想加一告诉银秀，如果有其他想法加二留言告诉我。不过其实这回呢道歉出神入化，是不是根本找不到他的真心话？好，讽刺他真的是世界最会道歉的总统，道歉到了6次，他认为太廉价。但是这回哦，其实提到我们台湾的代表团，不止呢，好，因为这样子引爆了是指搭经济舱，还有呢住的饭店，好，让大家觉得蛮可怜的这样的一个处境之外，其实哦，在周一出征东京奥运，因为选手这样子呢，逼得总统还有行政院长道歉之外呢，连体育署长张少熙都被迫请辞上台一鞠躬。但是呢，面对这一面倒的踏伐声浪，还是有人勇敢逆风哦，发言了，发了什么言？好，跆拳道代表队的教练刘聪达，他在脸书发言力挺张少熙，他希望台湾人可以来重新关注所有参赛的选手。好，包含了他肯定体育署的付出，他认为因为这波的疫情，体育署真的很努力很认真了，为大家来准备满足大家的需求。好，虽然有些地方不太合理，但是他们已经很努力竭尽所能，不要为了一件事情抹灭他们所有的努力，让目前还在前线的工作人员还有教练选手感到无力，也打击大家的士气。但是啊，提到这一波疫情，马上明天就要开幕了，这一波的东京奥运，好，真的能不能够顺利成功呢？因为很多人说这一波的疫情，哇，天哪，因为已经非常多人确诊了耶。好，确诊的这样的一个状况，难道一传十十传百，这整个疫情难道会不会让大家非常的担心呢？好，我接下来就要来 Q 一下我可爱的好同事小汤圆。汤圆你会担心啊，这一波疫情你看这么多人，国际好多选手一个两个三个接二连三全部中标耶，那如果这样的话还要办吗？真的是会很担心哦。但是其实昨天的时候就已经有比赛登场了，而且虽然说明天才是正式的要来进行开幕，但是我相信很多选手应该都是很担心自己会不会有染疫的风险。的确啊，真的，不止选手担心，我们在台湾看也觉得哇，替他们捏把冷汗。这一波这个疫情真的让我们的东京奥运影响非常大。